义东石乡淹了快1个星期，惨兮兮，水退了，但除了淹水，还有更惨的。来到海埔村，这栋3合院老房子屋顶整个被掀翻。出电是安怎？规拢拆呀！我刚刚大船拢来，搁塞入去，就转厝就规间拢淹，拢飞啊！就飞啊！23号嘉义风雨真大，晚上7点多一阵阵强风，神明厅屋顶没了，接着是左右2间房。啥货啊？这那不。都无搬到台湾，就合过啊，啥货拢就在这。人紧走个要紧人。70多岁的屋主曾老先生夫妇只能跟儿子挤在漏水的小房间。漏水就对啊。漏水就啥个都，甲上困一间，甲上困一间，甲恁太太。我甲阮某啊，甲阮后生。哦，佢讲完那个唔敢嘛，要安怎去？我们是。住了几10年的老房子一下成了废墟，老夫妇实在难过。1个星期没衣服换，也没东西吃。前都有来啊啦，前几天啦。前几天拢有来就对啊。幸好有志工定期送来物资，1个星期勉强度过，只能等雨完全停了，才能想办法修复。没了屋顶的老房子该怎么善后？老夫妇实在头痛。记者侯国文加报道。